都说读过自然绘本的孩子更有创造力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大家看这本《野生动物大营救》，讲的是爸爸妈妈带着孩子从尼泊尔湾流而下，来到喜马拉雅山的脚下，一路登山向上，寻找野生云豹的故事。两位探险家顺着足迹穿过了茂密的森林，他们又往前走了好久，一片宏伟的景色出现在他们面前。高山拔地而起，巨大的山峰高耸入云。欢迎来到喜马拉雅山脉，在这座山脉里，你可以体验风霜雨雪，一年四季。天下起了雨，刮起了风，又下起了雪，太阳出来了。看，一路上多美呀！文字也美，经常看这样的绘本，孩子的脑袋里能积攒下非常多美丽的素材，想象力发展不可限量。